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。有不少人会出现咳嗽，而且这种咳嗽是反复的，有时候一咳嗽好几年，经常反复，而且也不好。这种呢，我们一般就称为陈旧性的问题。像这种陈旧性的问题呢，我们一定要给它调理好，不光平时要好好的养身体，有一个好的生活习惯，也要去坚持做锻炼和保养，这样的话我们才能解决。就像我们好多人最简单的就是咳嗽，嗓子发痒发干，劳累了他会咳嗽，然后呢熬夜也会咳嗽，还有一些人见了凉风也咳嗽，吃了凉的也咳嗽，然后热了上火了也咳嗽。那么这种久而久之，你就会有陈旧性的咳嗽的问题。这个怎么办呢？这个方法就是推我们大拇指指背这个位置。好，我们要是从这开始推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做多少次？做300次。做完了你换另外一边，好，也要做，就是两边都要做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也要做300次。我们做这个呢，如果你的皮肤比较干燥，建议大家涂一点润滑油，不要把皮肤推破了。也不要用很大的力，就这样轻轻的去做就行。好，你自己数着数，做300次。基本上你坚持做个1周，你会发现你的咳嗽会比原来好很多。坚持做个半个月到1个月，你经常咳嗽呢，会慢慢的有好转。希望大家坚持。另外一个，你一定要配合早睡早起，然后不要熬夜，另外不要吃凉的，这样的话才能更快的把我们的肺这些问题调理好，把我们的嗓子咳嗽咽炎，包括嗓子发干发痒这些都调理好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私信和我进行交流，谢谢。